我叫宋立民，来自黑龙江省的一个钢筋工。我今年在外头已经奔波1年了。现在这个洛阳奥体中心，每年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已经回家了。我们为了就是说呢，减轻家乡的防控这个压力，我们决定不回家了。大二，来自四川大凉山，我们有50-60个人。今年我们依据国家的号召，不回去过年了，就在工地过年。我们也是第一次来洛阳，他们部给我们发了龙门石窟门票，我们趁机准备去转一转、看一看。